要不是有监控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。爸爸睡觉时打呼噜，就跟电钻开关忘关了一样。儿子忍不住地踹了父亲一脚，可父亲显然是没有感觉，依旧是鼾声如雷。儿子为了让妈妈睡个好觉，赶紧用手捂住了妈妈的耳朵，可面对父亲的鼾声，儿子最后实在是忍不住坐了起来。在思考片刻后，起身拿来了一个口罩，把口罩套在了父亲的嘴巴上。可小小的口罩根本就压不住父亲的呼噜声。为了让妈妈能睡个好觉，儿子被迫只好使出了大招。他起身从枕头下面拿出来2条假蛇，调整好角度后，把假蛇放到了父亲的脸上。面对疾风吧！真是妈妈的贴心小棉袄啊！我估计老父亲的心里肯定被吓得有阴影了，以后恐怕是不敢打呼噜了。各位看官老爷，你觉得这小伙子能处吗？欢迎评论区留言哦。